你好，你叫什么名字？你是哪国人？你的序号是多少？好，现在开始第1到10题。每题你会听到一个句子，请在低声后重复这个句子。现在开始第1题。1. 上周五的会议我参加了。2. 他们学校有300年的历史。3. 春节是中国最重要的节日。4. 你女儿越来越漂亮了。5. 他对附近的环境很满意。6. 我收到您的电子邮件了。7. 我相信你这次一定会成功。8. 昨天晚上的演出非常精彩。9. 这个办法值得试一试。10. 我们的生活每天都在发生变化。好，现在开始准备第11到14题。可以在试卷上写提纲，准备时间为10分钟。
准备时间结束，现在开始第11题。第11题结束，现在开始第12题。第12题结束，现在开始回答第13题。
第13题结束。现在开始回答第14题。好，考试现在结束，谢谢你。